在电视剧中经常会看到对暗号这一情节，比如在《林海雪原》当中就出现过不少让人印象深刻的暗语，其中天王盖地虎、宝塔镇河妖尤其让人印象深刻，不管是看过的还是没看过的都知道这句话。这一来一回的暗语极大地保证了私密性。其实在翡翠行业中也存在着不少很有意思的暗号，就像下面这五个暗语，不是资深的翠友估计都没听过。首先就是对庄，当商家问你这件翡翠对庄吗，其实就是在问你这件翡翠怎么样，合眼缘吗？买家要是喜欢这件翡翠就回答对庄，这一来一回就基本确定了翡翠的去向，就可以往下谈价钱了。如果买家不喜欢没看上的话就回不对庄，那基本上就结束交易了。所以对庄可以简单的理解成为买家对这件翡翠是否喜欢，是否合眼缘。不过像这种委婉的表达手法现在都已经比较少见了，现在买翡翠都是比较简单粗暴的。第二句暗语是结缘，翡翠是独一无二的，每一件翡翠都是孤品，是无可替代的，所以能够遇上心仪的翡翠是一种命定的缘分。因此呢，这样的方式又叫结缘，即这件翡翠已有归属，翡翠已售出的意思。第三是捡漏，这句暗语应该很多翠友都知道吧，就是用比较低的价格买到品质较高又和自己眼缘的翡翠，但正儿八经的捡漏是少之又少的。翠友们千万别抱着这样的心态去买翡翠，抱着这样的心态去购买翡翠，最后可能只有一个结果，就是被割韭菜。特别是那种几千块的极品洋绿翡翠，实际上是经过处理的，经过化学染色的，捡漏不成反而被欺诈。第四个暗语是吃药，如果有人花了几千块就买到了价值几万十几万的洋绿翡翠，这种行为就叫吃药了，意思就是买到假货了，高价买到劣品，简单来说就是上当受骗了。这种感觉就像吃药一样苦不堪言，可以说是很形象了。在翡翠行业不仅有黑话还有暗语，这些词语经常会出现在翡翠交易当中，一旦发现有不明白的行为就会判定为翡翠小白，就容易被人盯上，而一些不良商家就专门欺负这类翡翠小白，以便让自己获益，而不明白这些词语的翠友就只能吃药了。好的，家人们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恩您的聆听，我们下次见。